各位儿童教会的家长和孩子早晨，新年快乐，耶稣爱你。我是 Penny 姐姐啊。今日是2021年1月第一个主日。2020年刚刚过了去。在上一次的信息，我邀请各位孩子填写回应，和我们一起分享过去一年在你生命里面的感恩分享。在你们的分享之前，我们先一起用主祷文祈祷。我们一起合上眼睛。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我代表各位孩子去读出你们的感恩分享。乐心感恩他仍然能够生存，亦都好感恩有叶思妍陪伴他。而乐心的妈妈就最感恩在疫情底下仍然可以有学生。若明好感恩爸爸妈妈能够一起继续生活，在过去一年和妹妹的关系亦都好好。若明的爸爸妈妈感恩在过去一年建立了家庭的祭坛。蓝蓝好感恩在2020年能够顺从上帝成为基督的门徒，亦都感恩在过去一年他一家都能够平平安安。蓝蓝的妈妈最感恩的是他们依靠神，正在学习听神的话语去荣耀神。若敏好感恩一家人的身体健康，而爸爸妈妈感恩一家人仍然能够一起。浩朗好感恩有健康的身体，有爸爸妈妈和哥哥的陪伴。浩朗的爸爸妈妈感恩一家人都有健康的身体。柏希好感恩可以和公公婆婆一起在家庆祝他的7岁生日，在圣诞假期可以去表姐家里面玩。柏希的爸爸妈妈最感恩的是一家人身心灵健壮、喜乐、平安。施恒好感恩耶稣一直好爱他，亦都感恩有兄弟姊妹。施恒的爸爸最感恩可以搬到去日出康城。施宇好感恩耶稣一直爱他，亦都好感恩老师教他中英数常。施宇的爸爸最感恩可以搬到去新的地方居住。施晴就好感恩有好朋友一起成长，亦都有爸爸妈妈哥哥的爱锡。事情妈妈感恩大家有健康的身体。以信好感恩有好多爱护他的家人，而以信的姐姐就感恩有一只好可爱的公仔可以陪伴。若希的妈妈就好感恩过去一年有主和他们一起同行。信一好感恩婆婆终于可以出院，等了一年终于可以见回婆婆，可以揽下她锡下她，好感恩。亦都多谢 Penny 姐姐儿童导师藉着短片教导她们。而信一的妈妈最感恩的就是神保守看顾她的一家，纵然经历风雨仍见恩典处处。
诚要好感恩过去嘅圣诞节，一家可以一齐相聚。而诚要嘅爸爸最感恩嘅系每一个家人身体健康。最后是希彤的分享，她有一晚在睡觉之前，妹妹问她有没有想感恩的人。到了第二天，刚刚就收到 Penny 姐姐的 WhatsApp 关于感恩的分享。希彤很想藉着今次的机会去感谢她的妈妈。妈妈在这个疫情里面，因为工作变得很忙碌，压力亦都十分之大，但妈妈仍然每一日都愿意抽出时间去陪伴她和妹妹玩，还有温习。在放假的时候，还找一些适合一家大小去的地方去郊游，希望她和妹妹都有机会出去活动一下，呼吸新鲜空气。希彤好感谢妈妈，不论工作是几咁繁忙，仍然愿意牺牲自己的休息时间去陪伴他们。希彤好想跟妈妈说一声多谢你，感谢每一位孩子你们的分享，见证着在2020年纵然香港在我们生活里面遇到很多的困难，天父的恩手从来都没有离开过我们。我亦都好感恩过去一年纵然经历好多转变，未能够实体聚会，但仍然能够透过网上同大家分享主的话，在网上相聚，彼此学习关心。就让这一切的感谢献上为祭，将荣耀归给天父。我们一起起身敬拜赞美主。我宣告，神你是昔在今在永在的大君王。来到圣场，来到圣场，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来到圣场，来到圣场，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唯有他配得赞美，因他是主，昔在今在快乐君王，万实要跪拜，万后都要承认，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基督。来到圣场，来到圣场，圣场，来到圣场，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来到圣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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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我们来赞美尊崇大君王。唯有他配得赞美，因他是主，昔在今在快乐君王，万实要跪拜，万后都要承认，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他是主耶稣基督。唯有他配得赞美，他是主，昔在今在快乐君王，万实要跪拜，万后都要承认，他是主耶稣。
是主耶稣基督。我哋又一齐睇下神国里嘅公主王子系列五，你哋嘅回应先。第一题，要人改变嘅最好方法系啲咩呢？就系爱，因为爱先至会叫人哋改变。仲有接纳，同埋为对方祈祷，求神俾佢有力量去悔改同埋改变。第二题，罗马书十五章七节教导我们应当怎样将哪一个接纳了我们一样使荣耀归于哪一个呢？我们看回罗马书十五章七节的金句，你们应当彼此接纳，就像基督接纳了你们一样，使荣耀归于神。大部分的孩子都答啱晒。第三题，问到大家有边一个是你觉得好难接纳的呢？你又愿不愿意以耶稣的爱来原谅和接纳他们？有孩子回应都有一些好难接纳的人，亦都愿意以耶稣的爱来接纳他们。第四题是你们的留言。蓝蓝很想和我们分享，她很感谢上帝能够给她有力量学习用爱去接纳犯错的人。以上很想和我们分享，她很想学习少点去发脾气，多点去接纳自己。求圣灵帮助以信去减少发脾气。拍戏很想祝福大家2021年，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喜乐平安，经历主爱。上一同我们分享，他很感谢天父，他种的丰顺子开花啦。浩朗也很想藉着这个机会，去多谢 Penny 姐姐送生日卡给他。在他生日的时候，他很想多谢陪伴他庆祝生日的好朋友。有柏希、若敏、若敏、希彤、善彤、若桃、恩彤、嘉欣、嘉莹、天乐、天朗、信一同埋各位叔叔姨姨送上嘅祝福。多谢蓝蓝、以信、柏希、信一、浩朗你哋嘅分享，让我哋一齐感受你哋嘅喜悦同埋得到嘅祝福。今次来到神国里的公主王子系列六，公主王子相亲相爱，彼此分享。在上一次的话剧提到，小东来了儿童教会聚会，香儿公主和玲玲公主很担心小东会在儿童教会里面欺负他们。不知道上一个星期玲玲公主和香儿公主有没有被小东欺负呢？我们一起看看今次的话剧，香儿公主和玲玲公主他们的对话。星期日的朝早，香儿公主约了玲玲公主一起回儿童教会。上星期 Penny 姐姐讲到要爱人接纳人，我觉得好有道理啊！我已经为小东祈祷，祝福他被主耶稣的爱充满。我也是啊，记得上一次小东在儿童教会里面都没有虾我们，可能主耶稣的爱已经改变了他了。还有我们的爱啊，因为我们是真心地为他祈祷。是啊，昨天我姨妈来了，
佢送咗一包大嘅糖，你望下。哇，好好食嘅糖喎，请我食一粒啊。当然啦，因为姨妈话呢包糖系送俾儿童教会噶。太好啦，我都有份。我真系好想自己一个人食晒成包咁大嘅糖噶。当然，我都肯俾我嘅 friend 食噶，例如系俾你食，俾小英食。时间到啦，儿童教会已经开始啦。玲玲公主，我哋快啲将啲糖摆翻落个袋度，然之后稳位坐啦。上一次我哋讲到公主王子相处嘅时候，要学习主耶稣爱人同埋接纳人，而香儿公主同埋玲玲公主都有为到小东祈祷，求主去改变佢。结果上一次小东喺儿童教会里边冇欺负人啊，主耶稣嘅爱已经改变咗小东。今次我哋要学习嘅，是初期教会的一个相处的方式。我们一起看看圣经《使徒行传》4:32-37。初期教会是怎样相处的先？这一群信徒都同心合意，没有一个人说他的财物是属自己的，所有的东西大家共用。使徒们大有能力地见证主耶稣复活，上帝大大降福给他们每一个人，在他们中间没有人缺乏什么。那些拥有田产房屋的都卖了，把卖产业的钱交给使徒，照各人的需要分给各人。有一个出生在塞浦路斯的利未人，名叫约瑟，使徒们叫他巴拿巴。他卖掉了自己的一块田地，把钱拿来交给使徒。初期教会的信徒，他们一个很特别的相处方式是什么呢？我们看回4:32，这一群信徒都同心合意，没有一个人说他的财物是属自己的，所有的东西大家共用。信徒的相处之道就是凡物共用，这个就是他们的分享之道。不单止物品是共用啊，甚至连他们拥有的房屋都愿意卖了他之后，将钱交给使徒，分给有需要的人。当中有一个叫巴拿巴的人，他连自己块田地都卖掉，将钱拿来交给使徒。究竟为什么这班的使徒他们这么愿意去将自己所有东西去分给有需要的人？是因为使徒们他们知道他们所拥有的一切，包括他们的房屋、田地和一切的财物，全部都是天父赏赐，所以这一班的信徒他们都同心合意地说，没有一件财物是属于自己。他们这种相处的方式就是彼此分享。当他们彼此分享的时候，没有一个人会缺乏，他们就成为了见证，见证神大大赐福给他们每一个。今天我们所学习的就是要彼此分享，在彼此分享的里面，我们要见证主。可能你会说，我咁细个都未有屋，又未有地，
怎样去彼此分享啊？记不记得刚才我们提及过，我们所拥有的所有东西，其实全部都是天父赏赐给我们的。无论是我们的零用钱、嘢食、文具，或者是我们的才干、弹琴、唱歌等等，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是天父赏赐给我们的。你试想下，当我们儿童教会开生日会的时候，请每一位的组员带一样的食物回来，但是如果大家都很自私，不愿意跟人家分享，最后每个人都只有一种的食物可以吃，即是只是吃回自己带回来的食物，大家都不会开心。但是如果大家愿意分享，每个人都会有不同的食物可以吃，大家就会很开心。所以与人分享，人人受惠，大家开心，自然就会吸引了更多的人来到儿童教会一起认识主啦。在日常生活里面，其实我们都可以常常彼此分享的。例如我们可以奉献，帮助有需要的人，将图书去分享给其他人看，将玩具跟人家一起分享，一起玩。落雨的时候跟人家分享你把遮，在疫情底下我们可以去分享口罩、消毒物品，还有我们可以分享爱，互相关心，分享福音，分享见证，都可以彼此分享的。还有什么是可以彼此分享的呢？你又有什么是觉得是最难跟人家分享的呢？各位神国里的公主王子，我们要学习彼此分享，要乐意分享自己所拥有的。最后我们都一起祈祷，求圣灵将耶稣基督无条件的爱去浇灌给我们。一起合上眼睛，我说一句，你说一句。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爱我，求你赐给我一颗乐意的心，懂得与人分享，奉主名求，阿们。祝福你都成为天父分享爱的流通管子，将爱能够去分享给身边每一个人。下星期再见。有什么越分享可更多，有什么越分享可更精彩，若你分享爱，若你分享欢笑，令这世界更精彩会是你。共你分享爱，同你分享欢笑，让走进这新的天地里，有什么越分享可更多，有什么越分享可更精彩，若你分享爱，若你分享欢笑，令这世界更精彩会是你。共
分享欢笑，让那敞开的双手拥抱更大的祝福，共你分享爱，共你分享欢笑，让那展开的脚步走进这新的天地里，共你分享爱，共你分享欢笑，让那敞开的双手拥抱更大的祝福，共你分享爱，共你分享欢笑，让那展开的脚步走进这新的天地里。